动物园的一次表演，真正的老虎早已蒙圈，在树上睡觉的狮子造型有点蠢萌，哈哈，一头牛不小心钻进了树洞，想出来不太容易哦。喵星人的日常睡姿能不这么逗吗？民间经常形容毛驴的词语，可以说是很贴切了。壁虎倒塌墙，了解一下，鳄鱼在水中的行走姿态和想象中的不太一样，一点气势都木有，有点小尴尬。印象中的狮子不是这样的呀，哈哈哈。